上个视频说这个门一响，现在找到很好的方法解决了。我教大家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人人都可以做。看到这个纸没有？我已经连续用了3、4天啊，没有任何一点问题，特别好。来，我教大家啊，首先我们纸巾每个人都有吧，先扯2张纸巾，然后对折一下。我为什么教大家这样一个土方法？因为纸巾人人都有，加油啊都送纸巾这些。还有你少撸2次，纸巾不是腾出来吗？这2张纸巾呢，可以用1个星期左右。然后放这里捏一下，然后用力一关。如果说你按照我这样做的话，还一响，你找我。像一字锁扣的那种啊，可以缠点电工胶带，缠一次也可以用1个星期左右啊。我们这种 U 型锁扣的是不好缠，所以我们就用纸巾，真的特别的简单又实用。来给你们展示一下，你不管是车子斜着干活还是走路都不会有问题，不再异响。真的，你看这个旋转，你看不管你怎么搞，你看你们肯定会说门打开的时候纸巾会掉，现在给你们展示一下，我们现在连续开门连续关门了，你看打开门纸巾都不会掉的，你看到没有？方法其实有很多，但是这种简单又有效果，你们可以去试一下。